念，你也无法度通，互伊先得当就爱斩首啊。所以讲咧，伊就甲伊讲啦，讲我的弟弟啊，13啊，即个我的弟弟年轻天下大人书，乾元皇帝咧，佮问即个杨马坤，讲你即个弟弟到底是几岁？伊甲讲13岁啦。那么即个乾元皇帝咧，伊就讲安尼吼，我拜这72书拢总是50岁以上、60岁以下，你讲弟弟13岁吼，敢真正有即种遮尔高深的即个道行呢？无待我明天去拜伊为师的时阵，等来家己了解是毋是有了解即个高深的即个道行。那么咧，如果会当互伊因为去找着真名师，佫会当互伊3工成道的话咧，就官事万户就收视千亿的黄金啦。伫即个当下，杨马坤咧听咧到地。就一件，伊甲想讲足简单的，若有就会当摕着无准拄好咧。毋知影讲皇帝讲若3日无法度成道，就要甲斩首啊咧。所以着一件的时阵，伊赶紧禀报了着即个圣上，讲圣上因为我爱赶紧离开转来甲我弟弟讲，明仔载圣上咧要来拜伊为师，爱叫伊准备香碗刀迎接伊就对啦。那么呢，乾元皇帝准伊来离开。那么这个杨马坤呢，会使雄雄公公呢，转来到了这个少林寺啊。那么甲伊弟弟讲代志毋好啦，代志毋好啦，拢总是阿叔来害你啦。因为呢，伊就自从这个讲先主呢问伊阿叔，到底是为虾米代志带遮疯狂呢？伊就自从这个圣上呢，乾元皇帝要走找天下真名师的这个代志，甲讲就对。那么呢，这个杨马坤就讲，就哪会当引导伊来求着这个天下真名师的，伊就会当官方万户用，你除了着这个黄金3千五，那安尼毋是足好呢？毋过圣上呢，佮甲伊讲3日，若无法度互伊成道啦，就是讲弟弟甲我呢，拢总爱。做伙分走就对了。那么这个讲先主呢，就甲伊讲，这是小课之事，不要紧。待明天圣上来的时阵，我自然有法度呢，通甲伊回答。那么第2天呢，乾元皇帝伊就带着500名的这个义林军呢，要来进入了这个少林寺。那么等于要进入的以前，讲先主已经命着道路，自从这条路两边边仔的树仔拢来斩断落来，自从这条路呢已经来阻挡去路了对。所以讲这个义林军呢，伊就来禀报了着这个我主圣上，咱要去这条路呢，已经拢避了着这个树仔呢阻挡着咱的去路，咱无法度通过。乾元皇帝呢，伊就心中有所了体悟，敢是我的诚心无够啦。所以讲呢，伊就发力倒转去。那么呢，伫第2天的时阵呢，伊就来带着一个光亮将军，游着这个小路就对啦要来进入了这个少林寺。毋过呢，这个讲先主共款呢，有拿来念着这个道路，自从这条小路两边边的这个路草呢，来拍成了着72个角。这个光亮将军呢。看咧到地呢，刀刀撒起来时，就想要甲伊砍落断去就对。伊含头嘛无爱头，要斩落断，互皇上会当安宁去啊。那么乾元皇帝咧讲这个赛事不可呀，不可。咱今日是拜师而来，袂当无谨慎啊。何不你偷一个角，我拜一个，就安尼偷72个角，拜72个，意味到了就这个少林寺。那么拄我做一个道堂伫迄个所在。伊讲道音，这个只敢是叫做少林寺啦。这个道堂呢，就来甲伊讲，这是首旗啦。伊讲少林一国，少林寺啦。结策为门便是机，佛法平等无高下。佛法平等无高下，骄傲挺勇莫进来。那么乾元皇帝呢，伊就有所了体悟，进入了这个第2个门，就有一个道堂呢。手也奇怪伊来讲一丛壳啦。那么这乾元皇帝看咧到地，想讲这个道兄，
这个导游啊，为什么你若为着什么代志吼，你若举这个拐仔咧讲桃仔粽？这个道童呢就甲伊回答，讲啊讲伊毋生桃的。然后天安皇帝甲伊问啊，讲啊到底是栽了偌久啊？3日，3日啊，那么呢，这个天安皇帝呢就甲伊讲啊3日头我当生桃啦，那么这个道童呢，伊就做一首词啊，桃栽3日未生桃，合道3日起生桃啦。宽心静养太时道，金钱票簿得成道。那么这天安皇帝呢，有完有所了着这个题目。那么进入了着这个第三个门，看到一个老百姓呢，来称呼道歉。师傅毋知带伊对伫遮师傅呢带伫这个当地的先办。那么这天安皇帝伊就入去了后，看到一个儿童，13岁尔嘛，袂使讲是端严静坐伫遐，伊就跪落啊。跪落的时阵，讲先主就甲伊问讲：来者何人啊？下面归者何人啊？这个天安皇帝甲伊回答：地主天安师啊。地主就是天安啊啦。那么呢，讲先主呢，伊就来问天安皇帝讲：听闻我主拜72师，何师有道？你拜72个，还是对一个师傅啊有道？那么呢，这重点无，重点无，咱来注意讲话有哪爱有，艺术当然呢，天安皇帝伊嘛知影讲，这72师都拢自细汉尔，伊嘛毋敢甲讲安尼咧，人伊嘛是甲讲讲，师有道，奈何地主言过，无法度学习啊？咱各位前贤，有当时听着话小可爱小可较整理一下才讲，毋能咱大家讲咱会照咧甲讲。假做信啦互我若想讲讲就咧久了有对伊做无啥会好势就甲立香其实毋是讲咧甲讲歹话啦。那么立香你若讲的是传达的时阵佫真正互我若足受气，你慢慢讲甲讲爸某我受气咧，讲安尼去带走讲讲你安怎安怎，小可调整一下。需要啊，咱该照讲的照讲，若小可调整一下爱调整，若袂起误会啊。我定定咱毋是这个意思啊，这是咱家己，我感觉咱家己看去的啊，所以这天安皇帝呢，伊就甲讲安尼，那么呢，伊就讲这个感恩尊师啦，特别来请教了解这个讲先祖，感恩尊师如何离开世事，安尼有对答无？有啦，伊受道的人安尼有对答，因为伊拄好好调达做小枪，伊求作佛，不求依佛。天安皇帝是大智者，伊就甲伊讲要安怎离开世事，出来伊拢毋免问啊。咱各位前贤，咱今仔去求道受道是为了啥？嘛是为着要离开世事所以讲天安皇帝伊有这大智慧嘛，讲要如何来离开了这个世事，这是重要。那么呢，这个讲先祖呢，就来来回答：临离世不可，不理会不归，小心学道，依法受持，必然成道。那么呢，天安皇帝呢，心中有所体悟，那么伊就拜谢倒转去。那么伫后壁呢，甲要找一个这个啥呢？以记呢，注重这个制度来传达了这个天法。所以讲呢，咱一定爱去甲伊了解，咱一定爱去甲伊修啦，咱若无了解，咱若无去甲伊修呢，其实咱今仔日要去修行学道呢，其实是足困难，因为咱的意义甲宗旨抓袂得。那么因大智者一群的心，就是要脱离开了对这个生死啊嘛。所以讲呢，咱应该呢，爱去甲伊了解，道真。拢总是过去互不违传，本体事事必负本心的道呢，就是他呢。较早是千里风鸣书，万里求考掘，打破铁的后壁，无面厝啦，无敢去找，所以大家就硬死找。即摆天时的应运，多共在这个思路，应运在这个火体。多上稳定，
所以讲即马变成是，那么啥物呢？哦，即个千里风行驶，万里犹口决。哦，那么呢，咱即马已经变成了着道上文明，天时地利嘛，就是因为安尼，咱无法度去经历。哦，那么咱今日伊所伫个道，其实是道经，就是过去圣者呢，那么伊因咧相传落来。今日用在这个时运，会当互咱公哦，会当辅助公长，会当互咱互动去，当然来做咧。但你了解，啊，这个哦，我使用，会批判，使用，给分析，分析会比较，这样好，去了系统，哦，非常大到敲开谁也经历，一点都，那么然后这样，好，把这个就是我的这个。两个大家看，来看这个问题。好，分析英文。好，得意见，没得意，而且不意见，我发问。好，这是发问，这是很多人在对，这样做来。好，那么前面再下去，比较啊，这个问题一定在上面，给大家清楚。因为一大家来定。好，一个人演讲，大家都相信。准备，提问现在，然后是，好，这边注意，准备，好，再来，这样有，修版的，好，下一点的，好，修版的，下一点。习惯，回到各位，可能一定很有感，应该是在家，好，在家，分析，啊，给设备性，应该是以后，好，各位准备，一般来讲就，各位看到非常简单，好，来，不，像你可以变成这样，也都蛮多好，好，当然，搞一个搞。下面，以南地方为当中为所期待，不想我我该拿的。好，那里而且那里大家来讲讲法律，你从班长就来这个感觉，跟班的要因为到现在班，当你班里成功，啊，左右还是这个年代，我比较大的，这个班，我这个班，我来打英语，我打别的班。然后记得，可以不啦？好，大家把这个注意。这个是一年三，一起按出一下，各位同学。好，然后这个是有点大量大点，啊，大量注意，别拿大量看，怎么样？倒一下，等你大量看，好，一千多，好，应该是几个不带，这种控制。好，那么一些对啊，下一点，非常有，都一点点。下列，下列，下，下列，下列，下，上下下列，不下列，一起过来。那你看，在地里面，一个，好，基本上都储存。两，三，好，两，每样一点，完了下，后面的部分这个，这些点，第一，我说，当然要看清。好，我说把这个。这个大概认识，那么，那个这些啊，有个准备，啊，一些是来传回来，好，再传回来，啊，应该是这万多，好，这万多，而且这万多呢，它是不是好，标题，可以往改，也是，经一千个为哪一？一切是改动，我打8啊，可以继续打出来，好，可以继续打出来。那么大家对，就是压，好嘞，先这样，好，把前面几个，那
是两按钮，我发现，我发现两，我发现所以伫咧手术的当中，当然千年呢，杨大准得到这个消息的时阵，咱讲天灵地变的时阵，啥物心境？那正讲某位恁某位人伊面就是袂当出来，可能是较大。咱的心态是安怎？咱一定亲像倒咧挂，亲像倒咧挂。那么呢，穿越呢，伊因为手术4点钟，今日讲挂落去的时阵呢，这个医生的身躯就去互伊会碰到大到规身躯啊，因为伊有2条真大条的血。下迄个啥个血已经较大汉了，已经咧本来较细条，迄是较大条，那么伊则是有一个大动脉伫迄个所在，手术的时阵，恐怕是讲到底是要过大条血经，还过细条的，所以讲医生的把握可能，毋是讲已经达到足正式的，所以甲伊讲咧讲，其实甲伊讲50%，毋过是10%的成功率，准备讲这个人伊是差不多爱回去。那么呢，听讲嘛是损失真济互伊啦，结果人伊会当成功倒转来，咱来甲想，过去杨大准夫妇，那么伫整个家庭来讲起，以前我要当3代同堂的啦事实用枕头来拗一，虽然互我有咱3代同堂，毋过阮厝较少啦。因为咱有两本书，因是3个儿子，3个兄弟嘛。对，拢大家相处嘛，一哥3个小儿，安尼拢做偌济人。但是因为法国人安尼，一路来所做所付出的，当然这就是德性的流露，上天的慈悲。若无讲一句较细，事实咱也无法度去有罪。那么伫咱修办道的当中，咱过去受了上天的慈悲。来甲伊保佑的，事实不计其数。但毋过呢，拢总是过去先付出，咱一定爱问上天，咱一定爱问家己，咱有上天偌济啊？毋通问讲上天你互我偌济，咱拢是安尼咱若讲未拄到好的时阵，受得无效的，也袂保庇。咱回头倒转来。看家己做偌济，若无上天咱无保庇咱。若看回头过的时阵，看你活倒转来拢无做，所以无保庇是正常。所以讲呢，咱是写有写道德，咱是肯定的。所以讲咱会当做，咱一定爱做。那么呢，伫第3大点，自我肯定的方法。因为时间上无介济啦咱要安怎来肯定？咱要安怎来肯定？也就是调整心境。咱要安怎来第一调整心境，改善环境。其实足侪代志，毋是咱无法度通做，是咱无心，足侪事实是安尼。所以讲呢，咱要安怎调整着咱的心境，当然较大有。咱无肯定到的一寡问题，他拄仔咧已经都有讲过，那安尼咱毋着莫收紧啊。有较多遐尼济问题，家庭问题、人际问题，自我的这个这个啥咧，有了具体问题，那么呢，那安尼咱毋着莫收。有了解这个外表内在自我的因素、环境的因素，那么对道认识有了解这，咱毋着
嘛应修啊，袂当，因为生死大事，这是咱过去修行人伊所修行的宗旨。那安尼咧，咱要肯定的方法，就是第一咧调整着心境，改善了着这个环境。第一就是改善环境，哦，那么这个环境会造就一个人，要怎样改善？因为你若唔出来，囡仔嘛唔出来，咱若要出来，囡仔就会出来。哦，囡仔爱鼓励，家己嘛爱鼓励。哦，所以讲呢，咱一定伫改善环境的以前，爱调整心境。啊，若有当时啊环境做好，嘛唔出来呢。你看电视嘛是讲无用呢，因为心境的问题。哦，所以讲呢，咱爱调整着这个心境啦，吼，因为要改善这个环境，改善环境，咱会当成为有心甲有环境的人，因为环境是咱人造成的。真正，你若要做无用，就做无用啊。哦，你拢会去这回来参班，但是拢袂去这无食饭。因为有管啊，因为有管啊，叫袂去吃。唔过因为迄顿搁较久嘛会去来食。哦，所以讲呢，咱一定咱先的。哦，那么呢，第二就是讲客观论述。咱爱客观论述啊，咱唔能用目睭看的、家己想的来下定了着迄个论点去论这件代志。咱爱有客观，哦，有客观的，唔通用家己的迄种的主观的意识形态，那么呢去论了这件这个代志。那安尼呢，咱咱会当客观论述的话，那安尼咱就会无障碍。那伊就主观。我讲癌无可能啦，升得有可能，这拢嘛你咧讲的，无可能。咱来客观的，哦，客观就是有引证的，有实际，就是客观的。咱敢摕袂着，其实咱摕会着。哦，咱道理听足济啊，嘛看足济啊，应该咱会当了解。那么呢，不执是非，无执着了解是非，有是非无？道场哪有是非？有。家庭哪有是非？有，拢有。要讲来，伊道理世间又阁是常义，因为咱世间的人呢，一支是要合起足困难的。哦，那么你道场嘛无例外，哦，嘛无例外。是非满天飞呢，哦，那么呢，当咱听到的时阵，咱要安怎？哦，要安怎去甲伊排除掉去？那么呢，咱有一句叫咱大家呢做一个哦，这个啥呢？大家互相的勉励哦，这也就是伫这个这句呢，就是讲，这个啥呢？从将一泵引离灰啦，把火烧天，除自己。那么呢，也就是讲，今仔日呢，咱有去听着了这个是非，咧讲别人也好，讲咱家己也好，有去听着的时阵，咱将伊补引离灰啦，咱卖应去插，咱卖应去插。为什么讲咱卖应去插伊呢？啥物人会当无讲过是非的？啥物人会当无讲人的是非的？所以讲呢，咱嘛是爱去接受人讲的是非，但是咱爱反观自照，唔对，咱一定爱改进。那么若无唔对，不要紧，互人去讲，互人去讲，咱嘛应该挑起那一种是非，
嘛伊个讲足万济，那么呢，当时释迦牟尼佛呢，都嘛会用诽谤的，那么呢，有一天呢，一个外道啦，那么呢，来诽谤着了这个佛，当着这个释迦佛的时阵，一直讲，讲伊佛道安怎，外歹拄啊，互伊讲到安怎呢？讲甲伊无话啊，佛道拢无甲应啊。那么当伊无话的时阵，佛道呢，伊就甲伊开示啦。伊讲你今仔日啊，若去南投换礼物去，换礼物去互人啊，人若毋甲你收，你要安怎？咱讲迄前提，人若毋甲你收，咱要安怎？好，对，换转来。你讲我的是非，我若毋插你，歹势你摕做转去。安尼咱就自在了。那么呢，就是讲法会法佛烧天往助土。也意思就是讲，咱今仔日呢，也会咧烧天，较有可能。讲人是非的人，就是亲像举起雨水啊，伊要烧天，无可能啊。但是要烧天无可能的时阵，要火箭落落来的时阵，烧着啥？烧着家己啦。烧着家己。所以讲人是非的人，就是亲像讲伊，对天咧退喙换，推起你，来就来歹势着家己。所以讲呢，其实我感觉啦，可能是会难免会去当着，但是咱要用安怎去来对待，咱袂用去来执着。行咱下，当然呢，如果家己真正唔对的，咱一定来改变。唯有安尼，就会当改出来，其他唔免去变。愈变越描越黑，愈讲是愈歹听，愈讲大家就愈无好。但是慢慢讲人的是非啦，有当时咱若听到家己过意一个，该袂使讲毋通去讲，该听的爱听。毋茫人甲咱讲，你一定爱甲讲，无即个规定啦，无即个规定讲讲人打讲上安怎，我一定爱去甲迄个人讲，没有规定。那么咱修道呢，咱经验成行，就是讲咱成就嘛。咱若如果去考证无好的话，有当遮一个人会歹，穿到规个点传书点到下拢知影，去跳过到别个点传书遮。这到底是安怎？我嘛是有啊。这嘛是无道德啊。所以讲呢，咱家己啥物是是非，咱应该知影。到咱遮该摕的时阵，咱来甲摕，来讲是非之以利者。咱若如果讲这个是非，互人听的时阵，若对这个是非人有好处，伊会改变，不要紧。理想若唔好，我甲小官讲，对理想伊嘛唔知，理想敢有好处，无好处，我讲对伊帮忙，咱就莫去讲。那如果讲我甲小官讲，会当会改变，无要紧，若无就唔卖。就是讲这件代志，别人的唔对，咱若无法度人去甲解决，就莫去讲话。家己放伫心肝内就好啊，想看卖个，咱若有法度，咱私底下去甲讲，莫去甲别人讲。安尼咱解决代志嘛，安尼袂当讲，也袂当解决代志，变成是是非啊。那安尼呢，变成就唔好。所以讲，对是非，言语易修，益有自己修道人的立场。当然，咱修道要有修道人的立场风范呐。若有人讲迄专门咧讲人的是非咧，话无讲咧，足艰苦的，我嘛知啊。但是呢，其实家己唔好。咱一定要了解。因为以事无补，以人无较好。所以讲呢，咱今日是修道的人，咱的立场呢，一定爱调好势。修道人爱有修道人的风范，该言即言，不该言即不言。若讲一言不中，千言无用的话，天和沉默是金啊，念的较无歹，念啊就好。
哦，那么呢，第三，不只于功德上，那么呢，当然呢，为什么不只于功德上？主要就是要互咱会当达到了着清净的这个自性，哦，互伊圆满。咱若即个功德上，卖艰苦呢，因暗时也卖困袂去呢，因为伫遐咧算讲今仔日吼，我报10个100分啊，因为报一个3分上天57分，啊一个10分10个100，安尼功德足济，想到吼规暝落车，煞困袂去啊，所以讲呢，六祖大经讲不思先不思恶，静物摸时哪个名上座，正是咱本来面目。所以讲呢，咱慢慢执着了这个功德，但是你无执着，敢就无功德。你无讲我报10个人，敢会无功德？敢会？袂啦其实呢，咱的头壳顶呢都有三思心。点点滴滴天地转，咱拢免去烦恼。就做了就真好。嘛免艰苦呢。做了还搁咧欢喜。银行困袂去，明仔载精神足办歹。安尼呢嘛无着急。所以讲呢，咱毋通在执着了这个功德上，爱达到三轮退空，无死的我，无受死的伊，亦无所死的物件，那么就是达到了这空相。心中内底恢复咱的清净，就是空有一本，本来无一本嘛。虽然是行善做好，但是咱嘛爱学习该好他，过去就好啊。过去就好，嘛要去家自度。咱一定爱对无为思从有为起，有为修甲无为处。那么呢，无为，咱所做的无为，是爱对咱的有为，无有为就无无为。也就是讲，咱今仔日饲囡仔，咱爱用好食，爱教育，这个是有为。那么咱对伊袂论因结养，袂讲你甲我食几顿开偌济，这就是无为。所以讲无为思从有为起，有为修甲无为处。咱所做的一切，咱就爱甲放落袂进去，毋通讲迄啊我做，迄我做，迄啊我做的，迄啊我做的。有伊会拢你做的，别人拢无做。安尼呢，其实咱嘛主动迄个功德嘛好啦。第四，遵仪正实，实事求是。有当时啊呢，学袂疑问啊，听着一句话就甲讲做人咧讲话。听着一句话咧，就拄啊用了足济。就拄啊想袂晓。就咧想，切人安怎？遵仪正实啦。然后听到无一定爱随发出来，嘛无一定爱随讲。你若因为有需要来纠正，看这个人敢是真正迄个意思。当时孔子呢，那么呢敢是主讲咧煮糜的嘛颜回咧煮糜，讲要互孔子食啦。那么咧煮的时阵，我天花板挂一块物件落来。颜回想讲摆挂即块落来，伊左咱年轻上食看卖影我，哎呀，我孔子入来啦。孔子去甲伊其他的学生讲颜回拢无遵守中道啦。你煮互我食，我就爱袂食，伊就先食啦。咱来甲看，所以伊亲身看着都袂准啦。安尼你敢袂使讲一困就讲我安怎除非安尼呢，就会产生咱心的问题。当时咱有听过一个典故嘛，那么就是讲一个人风大，讲伊去食迄卵，其实是一只大风大来食卵了后，伊怎烧到？去行啊，就看嘛，都干那你尔哩。卵毋是你食无上食，其实是一只大只。咱可以真着，足济咱看完人家都毋是了，何况咱的感觉，敢是安尼？求证再求证。毋然我一困就爆发。是我一困就讲甲，若拄啊毋是呢，会互我慢慢安尼，我家己感觉足歹势。无地自容就对啦。我来遮冲动咧。那么呢，咱一定爱注意。第五，相存感谢之心，每人每事该有恩于我。逐个人就是要成就咱，无论好甲歹。无论对咱鼓励无鼓励，甚至甲咱鼓励的人，迄拢要成就咱。甲咱鼓励的人就是讲。咱也阁有法度，但互人历练，啊，
甲你历练看卖咧，是上天照伊，甲你历练，要互伊较成熟。所以咱嘛爱感恩每事每一项件代志，就是要成长着咱的智慧，成长着咱的智慧。所以呢，咱拢爱感恩的心。第咱呢，上接近了解这个道场，前田有德者，那么呢，咱一定爱真时常呢，接近着这个道场啦。因为咱啊伫咱讲道不管人民自管钱嘛。为什么咱的道念会退？道念会无坚固？就是因为咱无时常接近了道场，前田者有德者。咱讲道果一千，无果千长嘛。毋是咱想要离，毋过迄个环境导咱心的，迄个道念会离去哦。咱是伫有意无意、有形无形的当中流失去，咱也毋知。真正呢，所以咱袂当无谨慎的。所以讲呢，咱一定爱常常接近了这个道场，外在呢会当无接触，咱就无接触。我毋是讲讲。毋互我意思，毋是讲安尼几人歹咧，毋是安尼啦。咱讲袂当会交较深，袂当会交较浅，嘛袂当欺负人咧，互我无迄个意思。但是咱有咱的立场嘛，咱修道人，咱有修道人的立场嘛。咱袂当咱修道的人，佮往外攀缘伤过头济，伊惊咱叫砍去啦。若我讲做自主无要紧，会当共诱来，迄是佫较好。但是恐吓无法度的时阵，唯有就是咱当接触到这个道场前面有德者。第七，调整心境。心是足重要，心是天道甲地甲一线之间，所以讲咱袂当无来调整了咱的心境。咱学这个道理，嘛是要调整着咱的心境，以最佳状况。咱人有恨心，一定爱想办法甲伊调调。有恨心嘛，有无情的心呢，咱爱用道理慢慢甲伊调好势。因为咱修行，咱修行，达到戒观稳定以前，这物件无完整，倒转去爱伫遐苦修苦练。所以讲呢，咱来把伫当下。该调整的，该调整爱调整。咱理念无正确、无健全的，咱一定爱赶紧要安怎来调整好势。所以师尊甲咱讲，心境美，勿不该美；心境善，勿不该善啊。咱的心境，那美就是讲心境水啦，拢想好的，想善的，那么呢，勿不该美。也就是讲，咱若对一个人有成见。较歹听的话就讲，咱讲生的是无话啦。那么你对这个人，若感觉讲足尊重，较好嘛，甲讲去，共款是所以讲呢，咱的心境爱水，心境爱善，这是师尊甲因讲，那么呢，讲一切一真一切真啦，万境自如如啦，所以讲呢，我过来依着咱师尊一句话，叫咱做一个互相的勉励。不要被环境，不要被生活来甲咱缠住。为了着我这个提高我这个生活品质，我爱去休闲，甲过了就舒适困换，睡到自然醒，安尼，那么呢，咱就叫这个生活缠住。咱礼拜呢，逐工拢7点就要起，5点就要起，我整个的生活品质拢大歹去。所以讲呢，咱不要被生活缠住，咱嘛为着咱自己的生活就会定调，不要被工作拦住。咱像有足侪工课，歹势啦，真正是，那真正是不要紧啦。毋过呢，佮倒转来来讲，佮有弹性的，佮弹性一下。那么你道场有工课，不要被工作拦住。你道场有人足侪啊，佮来道场咱若去做兵做兵就讲干那生囝命也出来拢爱地条，毋捌起厝去嘛，爱按敲门头甲贴绳啊，当你贴袂起来好啦，无甲你要求，所以讲人叫你做你就去做，安尼就对啦。毋知会当来问，所以不要被工作拦住，不要被环境绊住，莫叫环境甲咱严重去。大家有环境啦，拄好讲你的环境拢拄好袂使出来。拄好，那安尼嘛无法度啊，我嘛无话讲嘛。毋过我甲想呢，应该抑佫有，应该抑佫有通调整的空间呐。
哦，所以讲在人的环境，佮找出会当修道的路，因为路是人行出来。我你敢听？有啦吼，就是讲哦，咱伫困难的环境当中，佮来找出了着会当互咱出来修行的路，因为路是人行出来，其实是你要出来，甲毋出来，抑佫有空间的啦。小可游一下，咱一脚地啊吼，这地物件吼，哦，地较近的时阵呢，你搁地袂咧，伊甲游一下，佫会落，才倒去一车机来。啊，真正有影咧，毋通笑咧吼。我甲看实在佫有这个空间啦，哦，毋是讲完全无去，啊，若真正做无用，挂袂开啦吼，嘛是爱甲好人做好势哦。不要被困难吓住，不要被困难吓住。哦，这只困难我有法度，天下的吼，无困难的代志，只怕有心人。你若有心，无困难。哦，所以我哋伫修道爱有智仁勇啊，而这个功夫。那么呢，啊，佮再来第二小点啦吼。就是实修实证，哦，实修实证。那么你要安怎实修实证？第一，道听，道听，道听啥？道声讲算安尼，毋是道听哦，参加各种进修班，为虾米？哦，咱建文师主编呢一直来设立了这个班处，因为哦，咱来当读到过过嘛，哦，咱来当时常呢来接近了这个前贤者，哦，来接近了这个道场，来接近了这个有德者，其实就是要还原于过啦。哦，也就是讲，要互咱道念、道心会当不管是义律事中，拢强滚。哦，拢强滚，所以讲呢，咱一定要参加各种进修班。咱常常读这条我无关系。哦，其实呢，互我感觉，咱会当参加真多班，咱都有另外迄个班的顺的迄个体会啦。哦，咱修道呢，咱会当精进。其实咱若有把伫当下呢，足危险，足危险。第二，倒看有计划阅读甲参悟。道中前贤看者，哦，那么呢，就是讲，咱要有计划啦，哦，因为咱咧研究这个道理，哦，亲像讲咱即摆老高山呢，咧读这个弥勒经，足好呢，真正足好。哦，去年一档呢，有参加的人呢，其实伊规年档呢，拢足欢喜的，啊，拢无去互流失去，因为互我曾经捌想过啦，吼。今仔日若无即个若无即个班呢，有可能2点钟伫遐咧看亲情，莫计较，甚至煞落去入正当中。哦，互我嘛定咧讲，看电视是袂歹啦，但是若看电影的吼，迄个歹人伫遐吼，咧做歹人的车拢定来向过分啦。啊，若是有个咧做义工，定去甲过分。哦，安尼啊，是讲也袂去听着讲吼，看到一台鞋仔放起来，电视讲无歹是也毋捌听着啦。啊，为虾米咱就来安尼？哦，咱来当来弥勒真经的班吼，安尼2点钟完班。咱认为代表呢，哦，即摆会使讲伫即个担任即个课程呢，有咱是真正用心。哦，伫咧研究。哦，那么伫即个当中内底，会当互咱人的心灵陶冶，去了解圣者的心。哦，这吼再好也不过，佫较好啦，无比这佫较好啦。啊，这2点钟就是分，咱各位前人敢是安尼？咱人若无烦恼吼，是毋是亲像新鲜？敢是啦吼。啊，咱因为伫遐咧读经咧，哦，伫咧读，哦，啊，你听咧讲的时阵，这2点钟拢无想着厝里的代志啦，无想着10点，无想着迄个委屈，无想着迄个困难为难，2点钟伫遐做活分。啊，若是像咧看电视，若无咧看，可能坐伫碰椅啊。囝儿在北港来安怎咧？讲讲孙啊，巴肚咧疼，啊，做唔做？哦，啊做啊囝吼，啊做安怎？啊，若咧看电视哦，讲你甲看咩啊？迄个，迄人较早死啊！安怎人个咧做伊啊？讲讲袂讲较早死啊！其实咱的心会随境转，哦，转歹当中，伊会起愈艰苦，
那无咱是毋是会愈来亲像伊地较共款？那安尼哪会无爱来参拜？哦，所以讲咧，咱一定爱道看道修。哦，为什么要去修？因为咱咧道修，思考有助融会贯通。哦，咱伫咧道理听咧，然后有可能安尼听咻一个过2点钟啊嘛，吼，过10分钟尔。哦，听咧亲像有咧磨头皮咧，真正咧，袂歹。啊，毋过若长去了后，有时间静静的时阵，我真正有当时啊拢爱静静啊。无论是厝内吼，还是讲伫外口，出去安尼静静，感觉讲袂歹。哦，你思路一寡道理咧，嘛应该较有啦。所以讲咧，思考有助于融会贯通。咱若自个自强，咱面对前进，吼，那么面面组长甲恁教，当然要想一句，安尼袂歹。想起来讲袂安尼好。咱那个议会着，迄种会议的微笑是用钱在面顶的，迄种的微笑就是亲像当时徛十尊者咧，看世尊伫遐咧莲花微笑。安尼海去伊就会笑安尼，但是迄个笑是破脸的微笑，迄就是意会到了着咱迄个主线组。那安尼哪会好？看迄个当去受到迄个景象去，哪会歹？因为咱心拢总是天道嘛，咱有咧思路嘛，融会贯通的时阵，咱的真理，伫咱的心当中来起作用的时阵，咱会快乐嘛。这个进入身体咧。足好诶，听心情足好诶，其实伊感受得出。咱咧听道理应该是安尼。有时间会当去道修。第四，道听道讲，方法而生，助人助己修行啊。因为咱大家拢爱受着法律的滋润嘛，当然家看嘛是会使，但是家看咧是一个浅，咱出来学伊的浅佻搁较大，思路搁较宽。因为一书讲应嘛。那么咱道讲的时阵，道讲就是讲咱的道理接受，来讲成全别人，就是咧成全家己。记得入面记得家己，所以讲咧，咱若爱有讲，当着人嘛爱注意，茫拢讲社会，咱爱讲法道理互有听，人袂听了袂歹咧，嘛会叫咱来祈祷，嘛会叫咱来听道理。这个咱毋通小看家己，无肯定家己，想讲我这讲的毋知讲放屁咧安尼袂啦，咱就一定当着人会当讲道理，讲道理说言语，爱道讲，方法而生。而这个字这个法律拢会当滋润了兄弟姊妹。第五，道正，我感觉讲多做少说，上好。毋通少做多说，并啰嗦，安尼就毋好。所以讲多做是知行合一，进步行动。咱会当知影咧做，咱会进步行动啦。敢若知影无做，就无法度进步。那么你知影人做，你知影人做，无讲嘛毋对。所以讲咱来知行合一，进步行动。所以讲咧，咱爱多做少讲。多做少讲，所以讲呢，孔子甲咱讲，君子不欺啦。孔子甲咱讲，不欺，莫生一个气负，爱才德俱全。那有有。就是咱爱多做、多听、多看、多想、多讲，甲袂形成咱气负。即块杯仔就永远就是底面机的，伊也袂用这个，袂当用啥呢？袂当用其他的用途。即条刀就已经，这三马已经来做形成即条刀啦，永远就是刀尔。伊要来做伊也无可能，要来做桥无可能，要来做门斗无可能，因为伊都已经形成气负啊。所以讲咧，能够君子不欺，咱一定爱栽德图传，这就是孔子咧甲恁讲。所以实修实证，但唯有爱多听、多看、多想、多讲、多做，安尼成就无问题，要倒转去无问题。第四结论，那么咧，
修道的心得，最佳会自我肯定。咱还拄仔讲过，咱若无参班啦咱就无心得，无法通肯定。咱无法通肯定这个道。第二是修实学有道的实践当中，肯定生命意义甲价值。咱一定爱是修实学嘛。所以爱道学、道修。为啥爱修？去掉无的，培养有；培养本来有的，去掉本来无的。若无因为咱的自身看袂着，修20档、30档了后，我嘛毋知叫人咧用啥呢？无感觉，脾气嘛遮歹，嘛足艰苦，嘛安怎？体会袂着迄种修道的好处啦。那安尼咱今仔日行这条路就有困难。所以讲咧，咱爱是修实学，有道的实践当中，肯定生命意义甲价值。第三，在肯定中自我的成长，因为咱有肯定，你就会做嘛。这项物件若食了袂歹像爱上的产品，听伊讲今仔日呢，下晡有做迄种煎啦小可对去买一包饭去，食着好，也是敲电话去甲看，因为伊有肯定爱上的这个煎嘛。伊是敲电话搁来甲留2包，因人摕60包，已经叫摕2包去啊。等一个还佫有58包啦。但是毋通讲毋通讲。那因若买多少的去做啦。因为咱厨房遐老菩萨咧拢做慈悲的伫遐咧拢咧做。所以讲咧，你若有肯定自我的成长，肯定就袂歹啊，路人足好啊，行心足好啊。这对家己拢有好处啊，别人莫讲啊家己有好处啊。上届我遇着困难的时阵，我会当摕这道理来家己突破出去，安尼就好啊。别人好甲歹，咱就莫讲。所以讲咧，伫肯定中，敢会当自我的成长，第四，成长的过程是苦涩的，有啦。伫咧成长要办2字啊道理要办外还是讲要做我固定咱食我苦呢。压错像咱这个顾问咧，来负责着这个资源回收，一寡前辈者咧，会使讲拢足辛苦的咧。那么咧，当然伫成长的过程，要会当真正来幸福了完，这个过程是苦涩的。咱厨房遐即摆来开始，佫一日比一日较热啦。咱有年是会开始做嘛，人讲汉米接过就对啦。迄种的辛苦是咱无法通去改变的。但是这点点滴滴拢总是苦涩，毋过伊的果是甜蜜的。甜蜜的啦，迄支米毋是迄落米，是水迄支米，毋是像迄落像迄伊我讲甜蜜迄支米，是迄落米顶个水。但是毋过头前一定爱有苦个涩。咱咧学道理，敢爱用心爱啊，敢爱用时间爱啊，爱用精神啊。但是这伫咧特别的当中咧，拢是苦涩的。那么咧，伫这个当中咧，大汉银行条咱讲一件代志咧，大家做伙共同来探讨研究的，也是受到人的自我肯定啦。希望咱咧一定爱自我肯定，全力以赴，坚持到底。全力以赴去甲做，相信这个道果咧，就伫咱前。咱当时山了这个吕太太，这个吕太太咧，咱拢知影嘛。最近拿往生去，伊当时姓唐咧去的时阵咧，有当时讲伊山了讲用行来行坐车，我伫遐想讲，毋知是啥物原因，哪会安尼讲伊捌用行的来行坐车啦，是毋知有影无影有影咱来甲想，来到阮兜搭载，我就无想要出来咧。歹势，我无时间，伫厝咧啉咖啡。所以讲，一日这个老婆子转去了后，因为迄个房太太是到有来，有跟着我哩，我了转。伊听着讲，即个老婆子若转去咧，过第什么工无甲笑，我讲伊要抗议啦。咱来甲想，伊互大家甲肯定啦。无迄着一日啦。伊若咧参班拢坐在头前。若咧挂号拢我单份米粉的粉，
咱即摆听袂到啦，但是伊的所作所为，互咱大家甲肯定的。所以讲呢，伫伊要转去的进前几工呢，伊的第二媳妇呢，有来找我讲，咧讲后事的代志。伊尾也有讲咧，讲吼，因妈妈咧，拢定定咧念讲吼。伊都遮拍拼遮认真吼，哪会治即个病啦？伊咧定拢会看心啊，那么阮阿姨交妇人呢，就一个好去找伊，甲伊解开着即个心结，2天后就转去。伫过来咧，讲甲因迄厝的人讲，老母唔要来带伊转。其实要转去的时拢会知影，伊唔知。伊就拢甲厝的人讲老母唔要带伊转去。所以讲呢，咱会当伫即个过程的当中呢，难免的，拢是爱辛酸血泪啦，点点滴滴，咱都会去面对着足侪代志，但是袂要紧。咱的心甲打一个安心去甲做。剩的咱拢莫吵，莫管，伊理是有啥物咱拢莫甲心里，后界会讲上要紧。所以讲呢，咱一定要肯定因若无法呢在所学浅啦当然足侪言不达意。那么有无相关的所在，有能够一件人来解，会当甲我做点内容，感觉讲有理的，咱大家普遍互利，咱大家奋斗自己，奋斗了就这个个体。那么呢，伫咱拜六迎暗呢，伫遮有要点到是伫遮呢有要点到。咱过前面若是有诶，咱伫3月12迎暗拜5迎8点，咱干做就出去，除了第一个人员移除拜班的若如果讲伫遮点浅显要来较困难，咱就来麻烦咱的浅显来拜班，但是年轻的都可以啦，安尼最了解啦，那么工资3本是不用多少，因为我拜5就没班嘛，其实伊本来就是没班嘛，这个工课希望讲呢，咱爱家做好势啊，那么3月就是联合启明班里边咱银行，希望咱各位组长满心报互领着，领着呢爱报互互我呢家己报，那么呢下笔节填分爱分个清楚，那么人员呢一定爱掌握好势，爱掌握好势。那么呢，搁再来一张呢，就是咱爱上呢，的这个啥呢？的这个产品的迄个价目表，那么呢，我是感觉讲，尤其是咱伫下各位组长呢，如果时间上可以的话啦，咱主任会当讲落发着咱的职业人才，问咱的前线，看伊有爱啥物物件，家己登记这数量。那么呢，若需要着咱才甲3岁，咱就甲3岁。因为花莲的道亲、高雄的道亲，佮甚至台北的道亲，这个体育班呢，因嘛买4000几块。那么这个物件拢总是咱日常当中会用到的。其实，咱的规水呢，是问到是别人的产品，因为咱嘛应该爱食嘛。咱会当为了着这个道场佮有空间，咱伫顶月去去趁13万。伫今年已经37万啦，37万。今年100万的目标应该是会到，但毋过爱看大家安怎去甲扶持，安怎去甲扶持啦。人听伊讲，无像经理学家遐有哪要做啦，因为安怎？因为无钱嘛。无钱，咱会当做物件来互标咱的道亲，咱进新娘嘛有一组咧，甲咱摕。嘛真肯定咱的物件，咱家己无肯定家己的物件，无咱是要肯定啥？所以讲呢，会使讲真侪道亲呢，拢一直伫咧扶持。所以讲呢，咱的组长呢有需要，咱就即张呢找妇女人体，但是拄着问一个啦，顾问咱咧讲啥，我可能唔知。阮拜5要回收资源嘛，那么这个资源回收，即摆拢起大价。若有加累一寡有哪好？满兜遐若有巧巧的会使甲顾问讲开车来载嘛，无要紧的。满兜嘛无例外啊，所以讲呢，伫拜5要资源回收，咱有诶所在拢报出来，互咱马副顾问，伊
会劳烦到咱浅显大德同修阿好咧，伊会去修，伊会去修啦吼。要用细张啊去画来，来。